宗教盛事龙华盛会连续十年在苗栗县办理，今年呢也展开为期五天的法会。县长徐耀昌率领了各局处首长开箱敬拜，祈求县境平安。而今年法会现场呢，还邀请到了农会以及弱势团体来设摊，也让各地的信众更熟悉苗栗。苗栗县长徐耀昌率领各局处首长恭迎圣驾，连续十年办理的龙华盛会场面依旧盛大。苗栗也是一个非常单纯而且这个祥和的一个县市，那当然要人也要神哦，大家一起啊能够打造一个幸福祥和的苗栗。庄严肃穆法会是1月30号至12月4号连续五天举办，包含超拔祖先法会、结冤释结法会。每年法会登场都吸引众多的信众前来，县长徐耀昌也盼真心诚意祈求县境平安。而今年现场也规划众多的摊位，我们有请各位那个所有的信众都是义务给他吃灾患保平安。这次另外又有个摊位，是要使弱势团体能够到这里摆摊，使来的各工堂能认识我们苗栗的进步，我们苗栗里面的各种产品。法会现场也备有素食的平安餐，免费提供民众食用，鼓励大家前来共祈平安。